感恩茶会开场，由松林国小太鼓队、西港国中武术队接连唱着演出，气势磅礴表演，为活动揭开序幕。华山金会西港爱心天彩站成立这13年来，服务超过200多位弱势长辈，为因提供教贴方式、物资捐赠、陪同就医等多项免费服务。真侪爱心人士以及公司团体，因为认同金会服务理念，纷纷加入了爱心行列。尤其南宝数字集团，更是连续13档拢大力赞助，今年也捐出60万，挹注长辈照顾经费。南宝树脂跟华山基金会这个台南西港的天使站已经合作13年了。那这13年来，我们从无到有也帮忙他们他们有什么需要的需求，那我们一并符合他的需求。那未来我们应该是会越来越好了就是他有一些比较好的一些活动，我们南宝是全力赞助。那也希望我们南宝的同仁也可以一起跟他们一起成长，也跟我们这些长辈可以快乐的继续越来越好。不止此钱，南宝数字集团董事长吴正贤更是亲自前往长辈家中探视，同时嘛号召员工做伙来关怀长辈，而且这13档来是一档比一档付出偌济，如此也让华山金会非常的感恩。就是每年都是捐60万。对，这个其实对我们来说，爱心服务来说，其实是非常非常感谢的一个数目。对，所以其实他们在对于员工的一些宣传，其实他们也都很常，就是会帮忙我们华山说，我们需要什么样的事情，我们需要办理什么样的活动，或者说长辈有什么样的需求的时候，其实他们都会很不遗余力的，就是帮我们找义工。然后其实他们本身的员工，像今天也有很大批的员工一起来参加这个活动，就是他们很共襄盛举。西港爱心天彩站目前服务73位弱势长辈，因为地处较偏乡，志工招募较困难。金会热情邀请有爱心的朋友加入，做伙来关怀厝边的老人。爱心专线0679511060。记者张秀仪采访报道。